你以后和谁在一起和我没关系。你真的是个混蛋。我在那边等你，你小心点啊，他裂了。什么时候出来的？接下来什么打算？这是我的事儿。那你现在住哪？回来结婚的。你们俩挺合适的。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朱韵，我今天变成这个样子和你没关系。你也不用老觉得对不起我。三年前我已经说得很清楚，你以后和谁在一起到底是做了什么？你要这样子对我？我以前觉得你只是狠，但我今天才明白，你真的是个混蛋。你想多了。大家都赶时间，我先走了。李寻，你真是一点都没变啊。哟，那女明星挺大气啊。哟 ，dollar， 意外惊喜。哎，不好意思，大朋友。你这臭毛病老改不了，别怪别人另眼看你。把钱包还了。好嘞。这种东西。哎，这年头还要把钥匙放钱包里？哎，来。